尽在运通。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节目啊。好，当然今天的一个大盘啊，这个开高走低啊，这个尾盘啊下跌了192点哈。那但投资人啊可能啊对于这个大盘啊他的一个看法上面可能啊他会有点改观啊。哦，因为这个大盘跌嘛，啊那会受到市场啊情绪上面的一个影响啊。那其实你在股票市场里面操作啊，请记得严老师跟大家讲的一句话啊，操作啊，操作它是一个专业啊，再加上所谓的耐心等待啊，这两个如果说能够结合在一起的话，那我相信你未来的操作啊应该会更加的啊这个圆满啊，甚至在未来啊你遇到关键性的一个转折，你反而对于我们台股一个大盘上面好更有信心啊。我相信最近啊这个台股啊公布我们这个这些所谓的股票公司的一个营收啊，好，我相信都是属于一个年增率非常高，好，甚至这个外国评比啊，台湾的股市现金殖利率啊超过 4% 以上，好，全世界啊它是冠军啊。那为什么台股在这个地方还是会下跌啊？这个叫做趋势啊，趋势哈。那当然呢，啊，最近这100年来，啊，这个全世界各国了哈，出现了很多啊，这个顶尖的啊，这些操盘人哈，啊，从所谓的杰摩利开始，啊，到所谓的巴鲁克，啊，到最近你所认识的勒伯哈，他们在股票市场里面最少都超过50年以上的经验哈。那为什么没有巴菲特？啊，巴菲特他还不在所谓的顶尖操盘人前10名啊，他是被摒除在外。我相信年轻一辈的他只知道巴菲特啊，但是如果说像严老师这种在金融行业啊打滚很久的哈，啊，该认识的人应该是杰摩利啊，因为他是开创者，从有股票市场开始，经历了所谓的经济大萧条，从18世纪一路跨到19世纪，很多的一些理论，金字塔理论啊，包含什么，对不对？一些重要的理论啊，都是他所创立的啊。他一辈子啊都在找寻我在股票市场里面的操作，我如何啊如何赚钱啊，这是他终身啊从事这个行业里面啊，每天最少啊花8个小时10个小时，除了工作睡觉就是在研究股票啊，把自己错误的把它去做出一个修正啊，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方法啊，这个方法一直从所谓的啊这个李佛摩开始啊，啊传承到所谓的巴鲁克啊。巴鲁克是什么人？巴鲁克他是金融怪杰啊，本身从事所谓的金融业啊，从年轻的时候很早就踏入到股票市场里面，不断的赚钱，不断的赚钱啊，终于在35岁那一年他俩功了。他说这股票市场里面钱太容易了，我以后就不要再做了。啊，从那么年轻开始做，做到35岁哦，哦，他真的退休了，他真的退休了，留下很多我们后面我们这些跟随者，啊，看他走过的一个足迹，啊，我们去把他一些智慧的结晶把它吸收起来，啊，然后再从巴鲁克一直到最近的勒伯，啊，勒伯称为什么？啊，这个股市的一个大赢家，啊，很多次的一个股票操作啊。都创下所谓的哈一个历史的一个记录啊，最有名的是什么？哦，他认为他要赚这个钱，一定要赚的最多，熊贼吸干熊贼，啊，那当然就创造了一个理论出来嘛，啊，一般而言呐，啊，他的理论跟实际是结合的，啊，大概在一个周期，啊，就是8个月到10个月，啊，这个所谓的操作的一个过程当中啊，啊，他的财富啊可以翻一倍，哈。这是他所追求的哈，有没有做到？有做到，有做到哈。那我当然今天就举的是3个，我们目前为止啊，这个100年来，啊，这个前3大这个最知名的操盘手，好不好？未来还是会跟大家啊持续的介绍哈。那台股现在面临到什么样的一个位阶？啊，今天的台股开高走低啊，它是属于一个量缩，
量缩不具有所谓的低档怎么样啊？下杀量，量缩不具有所谓的攻击量，所以说目前为止大盘在这个地方啊进行所谓的整理哈，这个地方整理的形态，一般来讲头肩底形态，好，严老师比较认为是头肩底形态，啊，另外一种模式叫做什么？双底成型，啊，双底成型，啊，那为什么今天会跟大家讲到头肩底，会跟大家讲到所谓的双底成型啊？啊，也就是说你在股票市场里面操作，你一定要先懂得趋势。大盘的趋势、资金的趋势、投资人的一个想法，好，这是最重要的哈。再从趋势里面，啊，再去分辨一些操作的一些细节啦，啊，这个就是严老师我在股票市场里面二十年来，好，我一直都是在钻研哈这些所谓的好这个操盘人、顶尖操盘人他们操作的一个心法哈。那在本节目里面，我也会不定时的公开啊，提供给大家来做出个参考，对不对？那当然，严老师今天还是要告诉你，我全力看多，我不会因为今天大盘修正192点，我跟你讲说啊，目前为止你要小心啊，小心什么？目前为止就是多头格局嘛，我也不知道你要小心什么。大盘修正3000点，好，你如果说学过所谓的黄金切割率啊，0.318啊，0.5啊，0.618，0.318在什么地方？啊，在接近1000点。0.5 在什么地方？1500点。0.618在什么地方？啊，接近2000点。你认为哪个答案是你心目中的答案？啊，如果说你能够找到正确的答案，那严老师恭喜你，啊，你大概就跟我是同路人，好不好？我们就在股票市场里面一路的做多，好，一路的做多啊，两种形态，头肩底跟所谓的 W 底啊，这个地方。好，操作模式有点不大一样了哈。那当然有人啊，大概从8000点一度的看空啦，啊，这是属于一个个人自由啦。2年看空，你得到什么？啊，得到税公员第一名。啊，得到什么？啊，你的存折里面是空空的。有时候我们看错，我们就要勇于去承认了。啊，看对，要勇于怎么样？勇于去把自己的获利扩大。当然，今天的大盘下跌192点啊，我跟你讲，盘面上面吹牛的老师还是很多啊，吹什么牛？虎年虎烂嘛，对不对？啊，牛年啊，吹牛嘛，哦，他的股票都赚钱，别人的股票都赔钱，啊，都没有证据的哈。那我今天真的，啊，我拿证据给大家看哈。但是本节目，你听清楚哈，仅供参考。我不希望说你今天看着严老师的节目，啊，老师节目讲的好像很对，老师节目好像很标，啊，你自己去操作哈。我先讲哈，上电视的法规非常的严格，我们不会去怂恿，不会去推销，不会去报名牌，哦，这个请大家原谅一下了哈。我们只跟我们的会员来做出一个验证，好不好？那当然，今天两级会员，啊，我们有一档股票啊，非常顺利的，啊，在今天啊创波段新高，我们卖掉了。啊，没有卖，如果没有卖的话，刚刚打到跌停板啊，我也不会说我很厉害嘛。这种简讯啊，我相信在你们手机里面都有。好，我们来看一下啊，来，这通简讯今天的哈，早上10:29，来导播拉近哈，这一档股票代号应该是3结尾的哈，啊，跟你们手机的简讯应该都一样了哈，来早上。10:29哈，3结尾的这档股票哈，市价出清，哎，好，拉远一下哈，市价出清，啊，获利9%以上，赚钱9%，重点吗？不是，重点在我们赚钱之后，我们回收资金，新的股票我们要开始卡位了。我相信你今天从1:30开始看节目啊，你可能看不到有这么诚实的老师，啊。好像很厉害的老师跟你讲，啊，普通会员，啊，单股会员，今天我们卖出去的这档股票，在大盘下跌的时候还能够做到一个获利9%。我先讲，我没有什么了不起，我只是按照这些顶尖的操盘人他所传承下来的经验，我来加以啊变化。我希望说我的操作的一个观念。
我在简讯里面告诉你你的一些事情，啊，对于你的财富上面是有所帮助的，好不好？啊，当然你今天认为说老师这个9%好像很多，我跟你讲一点都不多。如果说你用正常的方法去操作的话，未来啊，这9%以上的股票，获利9%以上的股票很多啊，啊，可以去复制它嘛，啊，成功的模式是可以复制的。我今天为什么会拿这种简讯上来跟大家讲？因为普通会员跟我们单股会员是目前为止啊，严老师人数比较多的，好，所以说拿出来有公正力了哈。那如果说老师讲的是不对的，老师如果是说谎的话，麻烦你啊，去金管会检举一下都没关系啦。哦，我们就是诚诚实实的，啊，因为我们家教就是告诉严老师，我们做人要诚实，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好，但是还是请大家多包涵一下了哈，赚的不多，真的赚的不多了哈。啊，但是我们未来的股票我们已经帮大家锁定了哈。那当然今天还是要公布，我们两档股票操作已经结束了哈。那今天正式的跟大家宣告一下哈，为什么要宣告？我也怕大家啊，可能最近都在做跟单的动作了哈。但是手中有股票套牢的也没有关系，好不好？今天严老师照单全收。好，我们先看第一档股票啊，第一档股票3532的台盛科，这个地方跌无可跌的，你要进场。创新高的时候，严老师问你未来会不会大涨？啊，股价2天2根涨停板，啊，我拿我证据给你看，好不好？啊，2天2根涨停板，我们持股续报，啊，我们持股续报哈，5月16号，对不对？你有看节目的应该都很清楚，但是简讯没有公布嘛？啊，5月16号，我今天把简讯公布一下，好不好？啊，台盛科，代号3532，市价出清，获利6%，啊，这个叫诚信。啊，台盛科我已经卖出去了。那如果说你的台盛科操作是不及格的，是套牢的，今天台盛科啊下跌嘛，下跌了6%，这股价啊，你这边你不卖掉下来了，你台盛科有问题的，你今天不用客气了，好不好？你就直接拨电话进来，好不好？老师一对一直接回答你，你手中的台盛科或是你套牢的股票该怎么办，好不好？严老师直接帮助你啊！这是我们今天公布的第一档股票哈啊，接下来我们公布第二档股票，来，代号这个3093的港建，这一天的话，我们啊简讯发给我们的普通会员嘛，亮灯涨停板啊，简讯跟你公开好不好？日周月线黄金交叉，业绩大成长啊，持股续报，波段操作啊，创波段新高，跟你讲，你要慢慢的看，对不对？啊，再创波段新高。对吧，老师你在不在？我当然在啊，好不好？持股续报啊，持股续报。5月19号，普通会员早上9:43市价出清，获利多少？16%。啊，会不会做第二次的操作？对不对？好，我这边跟你讲保密，好不好？你有问题一样可以打电话进来，好不好？严老师都接受各位的询问，今天公布了两档股票，一档是台盛科，啊，一档是港建，啊，一档获利6%，一档获利，啊，16%，啊，有没有直接跟你讲？有了哈，没有模棱两可，我们是以诚信为本啊，我们不是啊那些普通工，你知道不？不会啦，啊，这个请大家放心了哈。那港建其实，我讲这档股票的时候，我都请大家重压，好不好？好，那么卖掉了，好，那么有拉回，好不好？会不会涨的话，我们要看未来，好不好？未来，你这档股票你想做的啊，你不要去找别人，啊，你要来找我，好不好？找我的话才帮得到你，找别人的话不见得会帮得到你啊。那未来的话，严老师要做这件事情哈，啊，大盘大跌，严老师现在要帮助投资人开始赚钱了。好，帮助投资人赚钱，就是老师跟大家最好的一个互动。我希望我能够积极的做到，我也希望大家未来可以积极的参与，好，要有参与感，好不好？好，本节目啊，大盘分析求准，好不好？个股的分析的话，我们就求标，好，什么股票最标？我举个例子给大家看啊，今天大盘大跌192点嘛。好，但是涨停板的家数16家，你能不能够从16家里面
找到未来会大涨的股票。好，我今天直接示范给你看哈。第一档股票，来，开盘价开得太高了啦哈，开在这个地方了哈，34.4块，啊，真的啦哈，涨停板也没什么漏啦，啊，涨停板也没什么漏啦哈，啊，这个股票你要买的话，要先布局好不好？你先布局，你今天涨上来才能够赚嘛。这个地方对不对？你说买在这边哦，不对了，拖太久了，买在这边也不对啊。哦，买在这边有没有机会？你就慢慢看好不好？买了之后，对不对？老师说要重压呢，但是不是叫你去追哦？我先讲哦，本节目不会叫人家去追股票，我只跟大家讲，这种股票你要低档布局，你逢高可以先卖，先做价差，好，这个叫做什么？空翻多的股票，好，这边不鼓励大家去追哦，我这边直接帮你画下来好不好？画下来，对不对？哦，这个要等拉回啊，拉回再动作啦。啊，你今天对于这档股票有兴趣的，你可以来问我啊。另外一档股票就更强了，啊，来看一下，老师啊，这个开盘直接说涨停有打开呢，啊，我没有叫你追哦，我先讲哦，涨停板你可以先卖一趟，你可以先卖一趟，卖掉就赚钱了。我这张股票跟大家讲的是布局，好不好？布局啊，布局比较重要。什么样的股票要布局？这种股票要布局，你要重压啊，这么强对不对？啊，这边大概还会回档一下啦。这种股票才是大家未来要去做的，这个叫领先股，好不好？领先大盘往上走。领先个股往上走，啊，这么强，带量上攻，这种股票不要追，好不好？拉回一样有机会，哦，拉回一样有机会。我今天不会跟你讲说，对不对？什么股票你赶快去追啊？我们的节目里面也不来这一套啦，不来这一套了哈。你最近看过很多的股票，我们举这个利凯 KY 来当作例子嘛？你底部重压，你就一定赚得到钱。老师讲的没有错嘛，对不对？对不对？你在高档区啊，一二三四，你自然可以卖掉就赚钱了。严老师的简讯也告诉你嘛，有没有？有没有？有哈。亚细也是一样嘛，啊，今天你不卖，对不对？又打到跌停板啦、啊，对不对？严老师有做啊，有做，我一定拿证据给你看都没关系啊，证据在这边，啊，证据在这边，啊。证据在这边，你要看证据的话，你可以慢慢的看，啊，凯裕也是一样，啊，对不对？低档区你要布局嘛，你真的都不布局啊，这股价一路就上去了，啊，一路就上去了，到时候你再追也来不及嘛。耿鼎也是一样啊，你看到的时候也许就涨很多了，你可以从底部开始布局，从底部开始买，一路的买，对不对？啊，涨不动了，你自然可以卖掉。啊，卖掉，新胜利也是一样，啊，这股票涨太多了啦，啊，就可以稍微的卖一下哈。那当然，今天这个台股拉回啊，我认为是一件好事情，啊，为什么是好事情？洗一下筹码面，好，洗一下筹码面，好。那当然，这个投资人呢，对台股还是要有信心，啊，如果说你对台股没有信心的话，我是建议啦，台股你就不要做了。我讲真的啦，就不要做了，你也不要去看台股了，因为你没有信心嘛。你有信心，你想赚钱的，那你就必须要有行动。好，今天大盘下跌192点，我跟大家讲，未来的大盘会喷出去。啊，为什么？因为低档区、低档拇指、倒型反转，到今天还是均线黄金交叉。我对于多头看法没有改变。好。那台盛科，恭喜我的会员啊哈，单股会员赚钱。港建，哎，恭喜我的会员，啊，普通会员获利16%。今天这档股票来，哎，两级会员，普通会员跟单股会员获利9%以上，获利了结。好，那这档股票对不对？新的啊，新的啊，明天严老师要布局一档全新的股票。你今天如果说你要参与的话，麻烦你等一下的电话一定要拨通，
拨通电话以后留下你的联络的方式跟姓名就可以了，好，就可以了哈。另外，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你可以直接扫，扫了之后记得你的姓名联络方式要留，因为明天早上一大早，我们的助理大概就会开始拨电话了哈。那按照今天打电话进来的先后顺序，还有你今天扫描 QR code。啊，有留下的啊，这些联络的一个方式啊，明天这档股票单股锁单，我希望会比这档股票，啊，我希望会比这一档股票要更强，要更飙，啊，但是绝对不是这一支啦啊，你不要想太多好不好？啊，明天这档股票买了之后，我希望它直接拉涨停，好，让大家来见证一下严老师啊挑股票的一个功力，好不好？今天麻烦大家哈，来电话一定要拨通。那很重要啊！那今天严老师最大的诚意，好，今天只收一个月，好，你自己看一下，今天只收一个月了哈。标股就在里面，只要扫描 QR code， 你就先知道，先知道先卡位，赶快扫描 QR code， 拨打电话，好，打电话进广告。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严分析师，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拥有20多年股市经验，擅长基本面分析。经验大盘结构，最能洞烛机先，充分掌握风险，积极拜访公司，深入产业研究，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是您启动财富的最佳导师。轮源投顾致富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天哪，成为后续该怎么办？不用慌，有方法，有财务损失可自行和解。或到各调解委员会申请调解，或向地方法院民事庭提起诉讼。想厘清肇事责任，可向车辆行车事故鉴定会申请鉴定。若有人员受伤，可于6个月内向辖区派出所或地方检察署提起刑事伤害告诉。投保汽车强制险，发生车祸时可申请保险金。若对方未投保或肇事逃逸，可向汽车交通事故特别补偿基金申请补偿金。车祸当事人须知调解鉴定与补偿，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啊！那当然今天的节目啊，我要告诉大家一个重点哦，大跌要大买，小跌要小买，不跌你就不要买啊。未来会验证老师今天跟你讲的话啊，你要好好的注意哈。那很多的股票未来都会跟这种股票一样逆改啊，这种底部你不买，对不对？就直接奔上去。亚细啊也是一样啊，涨停涨停，对不对？涨不停啊。小资的啊，这凯裕也是一样，这种股票未来会很多啊，啊，未来会很多啊。耿鼎也是一样嘛，啊，底部你不重压涨上去啊，你就开始追了，啊，新胜利对不对？这个也讲很久了，啊，那今天的富鼎有没有跌？没有跌的，啊，很强啊，啊，很强啊，啊，最近还在创新高，啊，最近还在创新高哈，所以说啊，这个台股啊，这个未来还是要很有信心，好不好？明天要布局的股票请注意哈，底部的好不好？它是属于一个底部的啊，对不对？好，台盛哥恭喜会员大赚，港建啊，这个对不对？恭喜两级会员大赚啊，这档股票两级会员获利9%以上啊，未来要操作这种的好不好？真正从底部开始起涨的
严老师带这个带大家在这个地方重压，好，所以说今天呢，好，你只要做一个动作哈，还没有打电话的，赶快打电话，先把这个名额先 hold 住，留下姓名联络方式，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好，要知道标股的话，今天赶快扫描，好，直接先进去看，看了以后知道是哪一支发动点啊，我们会立即通知。今天严老师一样。啊，试出我最大的诚意哈，严老师最大的诚意在这边直接扫描未来的标股要共襄盛举的，啊，扫描 QR code 要留下姓名联络方式，我们明天这档股票在发动点，我们会直接一对一的通知你哈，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赶快扫描，我们明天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锁店吗？你可以帮我来开门吗？来了，哦，开了，啊，五百。你们在干嘛？忘了带钥匙了。这我家哎。哦，你累了吧？我也没带钥匙。五百。你累了吗？精力充沛。你备用钥匙在这里。你的在这里。你怎么知道？宝利达蛮牛。轮源投顾严分析师历经多次万元与空投，拥有20多年股市经验，擅长基本面分析，精研大盘结构，最能洞烛机先，充分掌握风险，积极拜访公司，深入产业研究，集中火力，快速累积绩效，是您启动财富的最佳导师。轮源投顾致富专线02-2321-9933，2321-9933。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帮您确实下好每一步棋，长期布局投资战略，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洞悉盘势，策略选股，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赢家专线02-2321-9933，2321-9933。现在上 YouTube 订阅运通财经台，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一机在手，走到哪儿。看到哪 ？YouTube 24小时线上直播最及时，现在就扫 Q。